二浪，王二浪，王二浪，王二浪，对对对，项羽，抖音神曲，哦。他歌了，那这是王二浪唱的这个歌哦，他是属于比较平的，平的，他没有那种咆哮啊或者 gay 掰的那种，他的旋律比较对中庸一点，对，他的尾音也不抖音的，现在很多年轻人尾音也不抖，不抖啊，老派的是前面抖，然后中间没有，后面再抖，哎，这个要怎么抖？前后都抖啊。前面的没有抖，没有抖，没有抖，拉拉长，这个没有，再抖，后面再来。冬冬过秋意上，我是男子汉。没有抖了，没有抖了，来来来，男子汉。好有层次的抖哦，哇，好厉害！来，就直接带来这一首项羽，项羽来。挑战开始，哎，是若彤，哎呦，看起来好像来索命哦，对，哎呦，压力很大的感觉，紧张紧张，要挑战86.78是难度很高的，没错。Yeah.
在棒棒里面的区间呢，然后它也不会多，也不会少，掉太多或者长太多也不行，很稳。哎呦呦呦，感觉很猛。来来来来，成绩公布，来了来了。现在最紧张的反而是杜丽，是的，对，还有。100分哎，哇，你还闹表哎！来，包老师，吓坏了吧？是吓坏了，你没有想到会100分的哎，于天大哥才60，59分，还没有60分59，他气到后来都不来当热门，哎呀，这8年都没来。